大家好，我是嘉辉。今日呢，要来紹介一寡台文作家的册吼，一寡足精彩的作品要分享大家罔参考啦吼。若是有想要增加家己台文功力，这个册一定爱看哦吼。基本上我无啥物业配，但我家己会有尔吼。好，来咱来紹介。第一本是芳远的故事。吼，即个作者应该是大家伫台文界拢会知影的大作家，就是陈明仁老师、阿仁老师。伊的故事呢，足精彩的，6本拢共款。其实不止即6本啦，吼，我想小解即6本吼，就是每一本吼，伊拢是以小说的方式来呈现，拢是短篇的。吼，上赞的是啥？伊有2片 CD 哦。吼，伊的光点呢会当互你听。吼，你就算讲你会当吼，哪听吼，安那看即个故事，你会当理解讲，伊咧讲啥发音是啥？吼，你会当搁较了解。吼，啊，出版社是真威，出版日期无遐尔新啦，其实伊是搁再版的哈。好，啊，买册链接到时阵我会放在下面吼，互大家参考。第二本造鸡啊，吼，台语短篇小说集。吼，即个作家呢嘛是台湾界最有名一个大作家吼，陈正雄老师。吼，伊是专门写台语诗甲小说的。吼，其实伊小说真正是写甲足摇倒的吼。我建议呢，吼，即本册其实无介贵吼，大家拢会当支持一下。吼，就是伊每一篇拢是有得过奖的，即本册每一篇拢有得过奖的，即种册一定是爱支持的啊！得过奖的作品一定是爱看，较会当增加你的功力的吼。就像声台啊，你要考声台认证，你一定爱有基本上的功力，你的画图才会当摕高分。即本就是你的上赞的一本会当参考的册吼。共款是真位啦，真位做者好册，恁若会当去真位网站看吼，也是博客来吼拢有在卖啦吼。啊，出版就是旧年4月份吼，差不多一档尔吼，欢迎大家去看卖。即本是2007年台语文学选吼，即就是内底有选台语诗、台语散文、台语小说吼。啊，编者有遮尔济人吼，比如讲李钦华、黄耀乾教授吼，即2个拢教授吼。啊，陈明仁老师吼，我有小甲成贤老师吼，进行网络编辑吼，即几个拢是足有名的老师吼。OK， 啊，因内底足侪因的文章，就是讲综合性的啦吼，就是讲有台语诗、小说吼、散文吼伫内底，所以你会当看到足侪作家的作品吼。即本嘛是足好的，会当提升家己的一本台语册啦吼。即本足新的，旧年5月较出尔，还袂一档哦。即本我有支持郭老师，郭漂亮郭老师吼，伊写台语诗的功力真正是伫咧台文界咱讲一粒一的哦。所以呢，你若要台语诗的方面，你要增加你的能力吼，其实读伊的诗集就对啦吼。记字开始食识啦吼，其实即本册袂介贵，因为安怎讲，伊每一篇的诗除了台语的部分，阁有中文的部分，所以你毋惊看无吼，足用心的哦。嘿，你讲一本册嘛爱300几，问题是人足用心写的。你一定爱甲支持啊！吼，你讲老师，你讲每一本拢爱支持，伊要看你家己你要针对啥物会落去加强落去买。你若是要文学的，就是我小解，其实你通参考看卖吼。歌片郭老师吼，你会当上网上看卖吼，伊的
一寡作品吼，有出版的作品，啊画已经无再版啊啦吼，啊所以大家咱去旧册店看卖吼。好，后一本呢，即本是探索台语白话字的故事，即本我有哦，因为迄个时阵我要比赛白话字比赛，所以我就一直读即本。伊有小解白话字的故事，啊，搁一个教会公报社报纸吼，即个伊啥物时阵出刊的？1850年出刊的吼。啊，伊有小解伊的历史故事，啊，搁有一寡作家吼，做有名的作家吼，所以即本册就是会当讲历史册吼，历史册。啊，其实呢，你若要来考上台，你一寡台语的历史一定爱知影，而且你未来你要教囡仔台语的历史。你讲我学语言尔，较有可能。你历史无学，你要安怎教囡仔？尤其是你要教中学的学生、国中甲高中的学生，你一定爱会晓遮物件。台湾的文化历史，你也会做了解。啊无囡仔甲你问啊，袂晓，毋知影，安尼你是要安怎做中学的台语老师呢？吼，建议一定爱买即本吼。你若是要针对即个你的台湾历史方面的即个补充吼，即本是你的好的选择。吼，作者就是蒋文文蒋教授、刘定邦老师、杨慧茹老师吼。好，即本伫博客嘛买会着吼。好，啊，即本呢是较特别的吼，因为这是书店吼，伊有算白话字的小书店啦吼。即本我嘛有吼，基本上老师推荐我家己拢有在买啦吼，啊嘛有看啦吼，啊。基本上就是一定爱会晓查书店，为虾米？因为呢，你要做一个老师，你总袂使讲啊，我搁一直问人啊，人哪有遐尔济时间？所以你一定爱有家己一本书店。吼，你若想讲啊，我若是无遐尔有钱，你就是用迄落嘛，网络一寡去找台语。即种诶书店你也去查，啊，毋过你嘛是爱甲人学演一下啊吼，因为这真是开足侪时间啊，对做诶啦吼。啊，你若想讲啊，我要倒买纸本诶，即本推荐互你吼，推荐互你啦吼，即本吼白话字诶小书店，我嘛有足好用诶吼，毋免讲遐济，你买落你用你就知影好用啊吼。好。上尾啊一本，歹势，我业配一下吼，是老师的台语认证中高级写作讲义。吼，即本是我今年2月底出版的。吼，你若想要考认证的，嘿，老师搁讲一遍，你若想要考台语认证，不管是上台也好，教育部也好，吼，伊基本上呢，愈来愈重罗马语啊，然后老师。有在写专栏的文章小说，所以我内底有收录伫内底吼，会当做一个练习。啊嘛有即个罗马语的题目会当练习，欢迎你来交关啦吼，啊，互你参考啦吼，无强迫，啊是讲你一定爱买倒一本吼。OK， 好，安尼家辉就小解到遮，多谢大家，大家再会。啊，连结我会放喺下面吼，好，再会。